直播，天天直播不收你，收你只能放弃，还等啥呢？江湖三年，虎牙不得虎。那他妈现在我们只能放弃有多少人？数到了，不好意思。啊，数到来了。台词太帅了。开炮，那个老鹰。打一个，大家都知道。打一个战士怎么样？嗯，可以。还是频道是什么？六六啊，六六频道。随便吧，主要是看你，嗯，你喜欢用什么就用什么。我战士的其实战士不太会用。嗯，有我。盗贼你觉得厉害吗？盗贼现在不念，盗贼不要管，盗贼现在这个人是猎人啊。猎人呢？猎人也行。嗯，来，楚大一声战歌献给你。楚河真的是人气非常的高啊，他是玩什么游戏的？他是玩单机游戏，虎牙超人气主播。单机游戏，没错。比如说平时，比如说平时的 GTA 五呀，鸡你妹的被封了傻逼吗？还有作品啊，等等等等一些就是。我们开了。单机游戏。开了，算，就是这种霸屏的感觉啊！摇摆，我们要留什么牌？嗯，留个，就把那个沙漏换掉吧，就把沙漏换了。楚叔叔加油！楚大爷加油啊！什么叫机器猎呢？机器猎就是七回合就可以把对面打死的猎人。哦，那我就上这个成功了。虽然我看不懂。成功。看我们快速解决战斗，我们会不会被别人快速解决啊？一般都不会，因为机器猎的话是炉石里面强血最凶的职业之一，所以说基本上就是在七倍把对面打死。好，我上一个这个了，科学家。没错，然后上个灯火吧，稳啊。先波头球，一血不拉帅。反正我是看不懂。这，如果对面没有个老司机回血的话，都不知道怎么输。啊，蓝骑兵。上蓝骑兵了，还是这个？没错，上蓝骑兵。蓝骑兵吧。是这种冲锋，走你。就是拼了，就是不管了，对吧？看不懂，就是什么都不管。现在我们的眼里只有对面的你，其他什么都没有。眼里只有楚河现在，对吧？对，眼里只有楚河。就是刚楚河为什么不让楚大的说话？他的下的水桶我们一概不管，除非真的是特别厉害的水桶，真的是啊，我们他可能考虑管一下。楚河加油！楚河是一个，楚河多大呀？这个要问楚家军，楚家军告诉那个陈赫，楚大多少？楚河多少？多少？多大？要这么算的话，公元前这边，应该沉默，因为楚河这条河真的已经历史悠久了。上个重视任务。OK。看没有？发没发现？然后再上个科学家。啊。楚河那个陈赫蒙恬是吧？脸，就打脸、啊，没错，不管。哎，这个职业还蛮有意思的啊，这不是这个套牌还蛮有意思。哎，有人说楚这弹幕上说有88岁、100岁、12岁、30岁，哪个比较真实？这个10000个人中有1000个人中有1000个哈姆莱特嘛，所以每个人眼中的楚河岁数都不一样。大雕是楚河，楚大的，对对对。其实我也不知道。这是楚大的，应该是非常帅吧？还不看呐、嗯？起码可以做个舞台的。我的天，这是什么事情啊？帅，那我上蓝骑兵和科学了。没错，走你。我给你们讲一下子，就现在这边是楚大的，那边是陈赫。不管，楚大的拿出一张牌。这个牌子射的一脸，看见没有？啪，射他两滴血。如果射他两滴血，没有回血的话，完了我们下回合把他打成一分血，七分把他打死。完了就是为什么叫机器猎？
完了就是不懂了啊，不懂了，真的是非常的说反了，残暴啊！这边是楚大的，这边是一闹你就死了啊，这就不需要，差不多，差不多，差不多。你说我们死还是他死啊？他死，好吧，我努力。来一个冲锋猪就赢了，咱们去看一眼楚大的。再看一下啊，我们还得直播游戏呢。